你刚有归零吗？我归零怎么归？你不是叫我要有信心吗？我教你对你自己要有信心，但我对你没有信心啊。加进去了什么油？刚刚我们不是加入了一点油吗？哎，你除了是阅读障碍，你可能听力也有障碍哦，还是记忆力？你是脑部受损吗？杨静花及上季受邀郑元畅的 YouTube 频道单元《不专业厨房》，展现了女生原来也有天然呆的一面。下季的她仍然这么强，但为了做出老公爱吃的卤肉饭，拼了啦！唐诗功课要怎么那个、啊？来，自己量。哎，这好好用哦，这可以买哎。正常的家庭主妇应该他们家都有，我们家没有，因为你不是正常的家庭主妇。哎、欸，你确定你要喝酒吗？我觉得你现在已经那么呛了，你待会喝酒会不会更呛？哎、欸，说不定该不会你喝了一点 feel 的感觉，你就会突然开窍，就会变这样撒盐那种。对，你就突然开窍了。你不是叫我要有信心吗？我教你对你自己要有信心，但我对你没有信心啊。我帮你拍张照片给你老公，你老公应该会重新爱上你，他会突然觉得他的老婆这么贤惠。从现在上，你意思讲说他没有爱我？哦，不是，他之前爱你的是你的心，但如果你今天的厨艺，因为我们的这个节目就厨艺大增，又再更加分这样，他就会更爱你。没关系，他已经很爱我。我好有信心哦！来，八角，哎，八角是卤包吧？哎，八角，你把八角放到卤包里面去了？哦，对了，他没有放八角。我觉得我这卤肉真的 OK， 非常 OK， 非常。哦，我好感动哦！天哪，哪里感动了、啊？你酒喝不够多是不是？不愧是两位专业的演员，做个菜也很戏剧化。然后他的意思就是要让鸡蛋豆腐均匀的裹上刚刚我们加进去的那个油。加进去了什么油？刚刚我们不是加入了一点油吗？哎，你除了是阅读障碍，你可能听力也有障碍哦，还是记忆力？你是脑部受损吗？就是那个同心圆，怎么了？破掉了是不是？师傅，师傅，卡，把它拿掉，不允许它出现在我的锅子里。啊，是，是拿走、啊。我真心觉得这种菜就去餐厅吃就可以，不要在家里煮。真的哈、哦，那卤肉饭呢？说实在的哈、哦，我觉得也不用自己。那到底什么菜要在家里煮？告诉我。我们的节目就是鼓励大家要出去外面吃啊。我们就是要叫外卖啊。我觉得味道是好的。嗯。我觉得它主要现在是那个脂肪跟它的瘦肉的部分，它还没有在更融合在一起，还没有到软烂的地步，所以我觉得你回去再放久一点，再闷一下，它就会到那种入口即化的境界、嗯，那就是最高境界、嗯。我觉得还是可能就是要经验吧，但我觉得这对你来说是一个好的开始，对啊，对 Ben 也是一个好的开始。杨景花她一心想要做给她老公吃的卤肉饭，今天算是成功的，对，是成功的。小众的评价给这么高，但最重要的还是杨景花的老公怎么想。啊，这是第一次做的，为你做的。嗯，真的好吃吗？嗯，认真。认真，刚刚好，不会太咸。啊，什么东西？刚刚好，不会太咸。但是肉太大块，对不对？不会，这样子很豪迈，卤肉饭，就有点像卤肉控肉饭。哦，控肉饭的概念，有成功吗？控卤饭，控卤饭有好吃。谢谢老婆。耶、yeah。